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我们持续带大家来关心哦。其实现在国际的政治哦，也有很大的焦点，就是在这个双普会结束之后，现在泽伦斯基也即将要到白宫了。好，不过我们看到川普真的是不按牌理出牌嘛，他最近哦就在他的这个社群媒体上面又发了一个神秘贴文，而且叫了 Bella。好，大家就猜啊，到底是像啊，贝拉是谁，还是贝拉是什么东西？好，我自己看贝拉就上网一看，结果看这个图片哦，贝拉是什么？那个美女野兽的一个人物，但我也不知道是不是这个意思。好，因为他原本抱怨媒体对他哦这个跟普京会面的报道比较负面哦，但是他发文贝拉哦也没有解释任何的意思，大家就猜测哦，真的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好，那当然看到美国特使这个威科夫也证实说，普京首度的同意美欧提供这个乌克兰类北约的安全保证。好，那这件事情哦，确实在国际上面蛮发烧的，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呢？这是类似北约宪章第5条款集体防御安全的保证哦，作为俄乌和平协议的一环哦。那美国国务卿这边也有特别讲究，就是卢比欧他也说要结束战争，其实有些俄罗斯想要的东西是得不到的，有些乌克兰想要的东西也是无法得到的。那他强调说，如果要达成和平协议，乌俄双方就必须都要让步。那如果乌俄无法达成和平协议，美国就会制裁俄国啦。好，那这话他虽然讲得很强硬哦，但是你可以看到这个川普这个作风稍微比较不明朗一点，所以还是要看后续怎么样。好，那我们也看到这个之前有讨论到说，这个美国媒体报道说，美俄这个两方见面的时候，结果把重要的文件遗留在酒店的公共打印机，就是影印机那白宫现在反击副发言人凯利说，这个文件只是一些午餐的菜单报道说这是保安漏洞，他说相当可笑所以现在也不可考到底是不是真的。不过白宫现在是出来反驳这件事情。那我们要看现在接下来的重头大戏就是川普跟泽伦斯基他们两个在18号在白宫会晤。那这个会晤之外，大家好奇谁会出席呢？就发现范斯也要出席大家记得在今年3月的时候，这个泽伦斯基跟川普两个人在白宫吵翻了，当时范斯也在所以会不会又再发生口角？大家相当的关注。那我们也看到川普跟这个普京两个人在会后也有急通电话嘛。那俄罗斯外长这个外交部也指出说，俄罗斯的外长拉夫罗夫已经跟土耳其还有匈牙利的外长通话了。这通话时间在15号阿拉斯加州的美俄领袖峰会结束之后的数个小时之内。他说峰会没能就结束乌俄战争达成相关的协议所以这看起来完全还不明朗。那泽伦斯基现在要到这个美国去找川普，那这个乌俄战争还是持续不断。我们可以看到乌克兰空军表示，俄罗斯发射了60架伊朗制的见证者无人机，那其他类型无人机还有1枚伊斯坎德飞弹也攻击了乌克兰。那甚至俄国南部佛罗尼斯州的州长古塞夫也说，乌国的无人机也袭击了当地，所以造成了1名铁路工人受伤。所以外交上面的谈判是一回事，实际上的战场又是另外一回事。那泽伦斯基要到白宫了，跟川普讨论乌俄解决方案。那我们要看不止范斯出席，可能担心会再度引发口角。这个英国、德国、法国、欧洲领袖大家奏会来啦这个英国首相斯凯尔、德国总理梅尔茨，还有法国总统马克宏，还有欧盟执委会主席范德赖恩、北约秘书长吕特等等的，都要参加这场会议。那马克宏也说了，他说欧洲人跟乌克兰人其实也是统一阵线。如果不能在没有乌克兰情况之下讨论乌克兰领土的问题，那同样也不能在没有欧洲的参与之下讨论欧洲安全问题。所以这是他们决定一起去赴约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那我们看到这个冯德莱恩也会晤了泽伦斯基嘛，也说我们已经准备继续加强对俄罗斯的施压。
那这个欧洲领袖大阵仗的陪泽伦斯基到美国这边，BBC 也说了，真的是前所未见难以想象有这么多的欧洲领导人会在如此短的时间内都表态，要飞越大西洋，针对单一的议题来进行游说。那泽伦斯基怎么说呢？我们看到他也讲到说，这个乌克兰这边不会在武力威胁之下割地止战，而且呼吁要先停火再谈判。那多位领袖也都会随行，所以可以看到，接下来18号在白宫的这场包含是范斯、川普、泽伦斯基，还有欧洲的各国领袖，可能会在乌克兰跟俄罗斯的这个部分有一些新的发展吗？亮哥，我觉得欧洲跟乌克兰也要有自己的方案因为实际上战争还在持续进行当中，那整个局面对乌克兰是非常不利的。所以你的筹码是什么？这个就好像川普，这个可能要重演2.0就是川普搞不好不是他讲有那个 Jelly Fans 说你没牌了，请问乌克兰有什么牌？你目前领土还丢更多。事实上，川普就讲这个话，他说你如果不现在就做领土交易，你未来实际上会失去更多领土。那请问谁能够帮乌克兰止血因为俄罗斯现在真的在打嘛，他目前在乌克兰境内部队超过15万人，请问你欧洲愿意派部队进来吗？那不然你讲那个都是空话嘛，因为乌克兰的土地还在不断的失去所以我是觉得这样他们都是拿北约啦，或者就是说当事国就反对嘛。比如说乌克兰他不愿意失去克里米亚或者顿巴斯那实际上你已经失去了可是你就是不愿意同意嘛，因为普京要的是国际承认，那乌克兰就拒绝嘛。可是你拒绝也没有用就是俄罗斯现在是实际占领嘛。而且他实际占领的领土还在扩大当中，就是我们如果纯粹就谈判的角度来看这个局就是你乌克兰跟欧洲如何避免实际领土的不断丧失那普京要的条件就是我已经占领的克里米亚顿巴斯那2个邦，你要得到国际承认，那其他都可以谈。那如果这样你不愿意，其他可以谈，川普可能的意思就是说我可以帮你去要扎波罗热跟赫尔松事实上这个也不容易因为俄罗斯就法律而言也已经公民复决加入俄罗斯了俄罗斯这个法律怎么重来就是扎波罗热跟赫尔松。可是川普现在的意思就是你如果不愿意在土地上做让步，我没有理由来帮你谈判嘛所以他去俄罗斯去阿拉斯加的时候，他讲了一句话，说我今天不是代表乌克兰，他就是这个意思，说这个一定要乌克兰同意不然是签不出来的啦。可是乌克兰目前的处境就是这样，你的领土实际上不断的在流失。我觉得这有点无解啦，因为看起来乌克兰现在还没有到要同意的那个点可能还要有一个引爆点出现。大使，川普大概6个小时以前在他Truth Social又发了一个文，他这个文写得非常清楚他说这个现在要不要停火完全看泽伦斯基泽伦斯基可以做决定，立刻就可以停火。不过呢，他要补充2点。第一个，克里米亚，对不起，奥巴马的时候已经决定是属于俄罗斯的，不可能还给你。第二个，这个没有加入，你也不可能加入北约，所以他讲得非常清楚了，他把这2个又丢出来了。然后据报道啦，现在明天也不是明天，就今天晚上12点，因为我们跟华府是正好是差12小时，今天台北时间今天12点，那这些领袖都要准备陆续到达白宫。那接见会谈的方式是这样，第一先是川普跟泽伦斯基谈，先2个人先双边谈，谈完以后，川普跟所有的欧洲领袖谈，然后谈完以后，
川普、泽伦斯基、欧洲领袖在一起谈。所以你觉得这是什么安排？蛮马拉松的，不是马拉松，3轮，这3轮。你以为欧洲人是为了去帮泽伦斯基助阵吗？大家好像都这样认为。对，我只能说，如果他们是要去替泽伦斯基助阵，他到不了华府了。川普不会把这些人拿来跟他作对的。所以呢，基本上川普在他昨天的在他跟这个阿拉斯加会谈以后，他写了一篇这个文章比较长。他说昨天在阿拉斯加是一个 great and successful day， 对，非常了不起，而且很成功的。然后呢，不但我跟普丁谈得非常好，而且呢，我事后跟许多欧洲的领袖，还有谁？还有泽伦斯基，还有一个 highly respected 高度被尊敬的一位人物，他特别写说 highly respected 谁呢？叫吕特。好，跟他们谈，大家都同意我在这个阿拉斯加是谈得非常好的。好，接下来我们又得到一个共识，就刚刚上面所有跟我谈话都得到一个共识，我们现在要的不是要停火，我们现在要的是和平条约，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现在礼拜一下午泽伦斯基会到白宫的椭圆形办公室来跟我谈，我们希望他能够从大局出发，就这样写了一篇文章。今天又写了，就是说没有克里米亚不是你的了，你也不要加入北约了。然后呢，昨天魏科夫接受 CNN 访问，魏科夫就是负责跟这个普丁谈判。他说，普丁做出了巨大的让步，普丁同意在安全保障上接受所谓北约第5条类似的条款，就这样而已啊。那你觉得今天晚上会谈出什么结果吗？好，期待一下，因为这个是大概午夜12点的时候，可能有些人会熬夜看哦。好，教授，熬夜看也没用，因为它有2场到3场嘛。是，白宫公布的时间是1点15分开始跟泽连斯基谈，然后3点的时候跟这个欧洲的领袖谈，那接着才是。所以等于是他跟泽连斯基谈完了以后泽连斯基没有时间把他跟这个川普谈的结果告诉欧洲的领袖，他们可能搞不好碰不到面就错开了，他也没有时间通知欧洲的领袖谈的结果怎么样。结果欧洲的领袖是一概不知的情形下进入会场跟川普谈，各位这是一个什么情况啊？也就是说，这个泽连斯基在接到川普跟普丁谈完了以后，通知他说：“那个泽老兄或者老弟好了就说泽老弟我跟川普已经达成一个共识，这个共识呢，就是这个克里米亚半岛还有这4个州4个州里面顿巴斯地区都归俄罗斯所有，所以6600平方公里左右的土地现在是还在你手中，你的军队都要撤走，然后来交换苏梅州跟这个哈尔科夫州俄国所控制的土地，我们做一个交换。那剩下的赫尔松跟扎波罗热那我们就以现有的这个乌克兰占有地跟这个俄罗斯的占有地，他们本身就冻结了，先不动。那我们就按照这个方式来切割，然后这是我跟普丁达成的共识。但是土地因为是你的，所以由你来决定，你决定割还是不割。你如果决定不割也没关系，我尊重你，你就不要割了，然后你们就继续打。但是我美国，因为这不是我的战争嘛，这是拜登的战争，这不是我川普的战争，所以这个仗你们就继续打下去。但是我川普，我美国不会给援助，不会给军备，什么都不会给。那你欧洲，你们如果要买我美国的军备那你们就自己筹军饷，你们来向我买。那我要看看我的仓库那个预备的军火堆满了以后，有剩余的我再拨给你们，你们再继续打下去，打到哪一天你不想打了那你们就跟俄国自己去谈吧。那如果你需要我再来帮忙，可以，我再来帮忙。那你想，如果假设川普说，反正土地割不割，因为欧洲你也要求一定要有乌克兰的决定，
乌克兰你也坚持一定要由你来决定，我就由你来决定了，我就都不做决定了。但是你如果还要打，那就请便美国人不帮忙。请问你泽连斯基该怎么办？你欧洲该怎么办？我想答案已经很清楚了，你们根本没办法。好，所以意思就是说根本不用看，我们隔天起来的时候，答案自然会揭晓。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节目现场，我们还是要带大家来关注的是国际哦。国际除了乌俄战争持续在打，然后现在要来谈判之外，川普的一举一动，很多人也关注。最近呢，他讨论到的是关税嘛，我们都一直觉得这个关税哦有完没完呐，一直出招哎，对他就是要一直出招。他现在要扩大钢铁铝的关税哦，407种的产品，它是在这个要加征50%，冲击到南韩的产业。所以韩媒就说啊，这个美商务部哦，在美东时间15号就宣布，将适用贸易扩张法的第232条的钢铝延伸产品增加到407项，那这是确实蛮多的，也会冲击到南韩的产业。那他们的官方则是说，可能在9月的时候，美国这边会再扩大一些产品清单，这对南韩的企业都会持续造成压力。那我们这个台积电之前，川普的一席话认为说，我们这个关税应该可能豁免吧。结果现在川普又喊说，这个晶片的关税我们可能要飙到300%耶，哇！结果市场似乎炸锅，像今天这个开盘哦，这个台积电还稍微小跌，不过最后还好没有夸张哦。好，那当然我们看到外媒说，台积电到底有没有在豁免的范围还要再厘清。不过现在半导体族群哦，真的是全面都受到压力，因为真的是不确定性太高了。那我们也在看到这个黄仁勋又逆袭嘛，因为川普吐一句哦，说辉达 Blackwell 的降规版是有望可以卖到大陆的，他有答应辉达跟超微低阶的 AI 晶片输往中国，但需上缴川普15%的中国晶片营收来换出口许可。那同时川普也说，如果辉达能够设计出性能比较低的 Blackwell 的晶片，他会考虑允许这个辉达向中国来出口。所以换句话说呢，这个把 Blackwell 的性能降低30%到50%，他认为这个川普认为黄仁勋还会来找他讨论这个议题，哇，这是不是一直在出牌呢？那因应美国的出口管制，中国车厂也加快改用国产的晶片，当然是不喜欢被美国这边来绑架哦。那美国银行这边的一个负责人哦，他是大中华汽车的，他说，2024年供应的车用晶片当中，国产品这个录制的比重大约是9%，预估2025年将增加到15%到20%左右的水准，就希望可以跟美国这边的晶片越来越脱钩，都用国产的部分。好，那我们再看到现在美国跟印度的关系蛮微妙的，大家之前应该都有知道说，这个中国大陆现在要买俄国的石油，那恐怕会被受到报复性的关税。那川普之前也有威胁这件事情，但是现在他又说，暂时不考虑了。好，那现在中印都是俄国石油的最大买家，大家就在看这个牌到底在出什么，这葫芦里卖什么药呢？那美国也取消了到印度的行程嘛，所以这贸易谈判就喊卡了。那有说这个取消的时机有点敏感，川普以印度持续进口俄国石油为由，在原有的25%的关税基础上面，还要再加征25%的惩罚性关税哦，所以有一些印度商品面临50%的税率，这是现在所有贸易伙伴里面最高的，所以印度当然相当的不满，他们是反映说美方不公平呐，也会持续的跟这个俄罗斯来贸易啊。他说你们美国跟欧盟还不是也一样，那为什么只有我要被课征这么多关税？那现在美国印度的贸易会谈也取消了嘛，所以双方紧张的关系没有好转。那现在呢，印度也强调说，这个我们要持续的再来进行反应哦，说他们认为是被受到不公平的对待。
好，那美国如果跟印度之间的关系是有一点僵持的话，那中印之间又发生了一些微妙，似乎有一点破冰的味道。我们看到王毅他18号到20号要来去印度访问呢，而且要举行中印边境问题特别代表的第20次会晤。那印度总理莫迪就在8月底的时候也访中，然后呢也会出席这个天津的上合峰会。那说这两国这个可能也会来磋商元首会见的事宜。这是3年多来中国大陆外长首次的来访问印度。那我们看到了，所以王毅到了印度之后，美印关税的谈判也推迟了嘛。那现在中印双方的互动，怎么又变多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国际上面没有永远的朋友，永远的敌人啊。那现在开始这个陆媒说中印关系紧张，虽然稍稍解冻但川普对印度的挥舞关税一大棒，又加剧了这一个转变那现在莫迪也特别讲说，印度将保护农民还有渔民，还有其他劳动者的权益利益，那抵制任何有害的政策，不会在利益问题上面来进行妥协。好，我们首先就来问亮哥，现在怎么看这个国际发展？这个黄仁勋 Blackwell 要卖大陆降规版，其实我看也不会太顺利了，因为中国大陆最近才下公文要大家不要买 H20那理由就是安全问题我不相信 Blackwell 就没有这种问题比如说你可以远端做这个定位甚至把它关闭这些功能，演算晶片大部分都有这种功能苹果也有就我们讲后门嘛这个事实上会把这种问题公开丢出来而且是由官方丢，就表示他其实买的意愿不高了因为中国大陆也发现华为做的那个升腾就是 910C 其实它的算力还比 H20 要高就 H20 如果是148，那升腾 910C 它的算力是700多是比 H100 差啦，可是比你 H20 要好那只是稳定性还有那个相容性还没有像，因为辉达的晶片是主流嘛，所以就是华为的晶片就是卡啦，这是稳定性跟相容性的问题。可是如果就算力，你这个黄仁勋卖的晶片实在太低规了啦，所以大陆的诱因其实不高啦。其实我越来越发现中国大陆越来越知道自己要什么，所以他如果跟美国开口，他事实上那个何立峰就直接开口说我要的是 HBM2 就是我们讲的那个高速频宽的记忆晶片，这个不是美国做的SK 海力士全世界占比 52%， 三星占 40%， 因为记忆晶片本来韩国这2家就是最强的嘛，可是你美国给人家卡了，那中国大陆已经跟韩国这2家都谈好了，那韩国就说你去跟老大讲这个 HBM2 就是海力士跟三星做的，世界市占率占 94%， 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大概，我觉得他越来越是精准，知道他要什么那美国也是就是中国大陆对美国稀土我开放，可是就只有开放磁铁其他的他没有开放，所以美国军工都要不到他要的稀土因为他们要的不是磁铁他们要的可能是增加熔点的一大堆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越算越准对，所以他知道自己要什么，而且他自己国内的晶片可能也不比其他的差啦。好，大使，美国对于钢跟铝加关税这已经是定案了。可是当时它的所谓的限制品项是有限的，它现在有所谓延伸产品，哇，这一下完蛋了，延伸产品搞了407项。你说这个8位码的这个关税的产品大概就8000多项，你一下就搞了407项，什么洗衣机啦，那个还有什么这个烘干机啦、电冰箱全部都要加关税，生活这个钢铝通通算。对啊，所以这个就变成这个大家就发觉哇，你这个依于胡子你现在连衍生产品都来。那川普还说还有嘞，他说我那个芯片的还有的细节要出来。那就有的玩了，对，还更一项更恐怖，
对，他说药品我也要玩啊，所以搞得世界就说你到底有半导体啊，半导体，对，然后药品是300%，所以这大家就说你到底有完没完啊？你这个产品你就是那个哦，钢就是什么样的钢，你就写清楚。延伸产品，我做个洗衣机也变成也要交25%关税，所以就变成这个世界恐慌。不过印度事实上这个国家就是很冲动，反应很快，然后呢不计后果。川普给你25%的关税，结果你立刻第二天你就宣布说，我们莫迪8月30号9月要去北京，哇，那美国川普就说你跟我玩这一套我只是警告你一下，你就跟我说你要跟中国大陆握手，那我就看你是你跟我玩这一套有用还是没用。所以呢，美国就把你的这个什么跟对俄罗斯的也给你加25%，所以印度是最惨的，被课了50%关税。虽然就是说你买俄罗斯原油这个乱买那是25%，是27号才生效。可是呢，本来事实上美国有一个谈判代表团就是25到27号去访问的，结果现在人家说不去了。就谈判来讲的话，意思就是说不谈了，除非你印度展现诚意。那印度现在怎么样？跟中国大陆又说，我们现在观光签证开放，然后我直航也开放，然后呢，我还要怎么样？我还现在要这个跟大陆谈所谓的边境交易有开放。大陆现在跟印度跟美国玩大陆牌，对不对？那大陆也配合一下嘛，对，就配合了。那美国人怎么想法？美国人说你跟我玩这一套那我也跟你玩硬的。所以印度现在被自己快玩死了。对啊，这样子恐怕自己也得不到什么好处哦，教授。美国的晶片看起来他们说我们批准了 H20可以卖，然后川普也说我对于在 Berkeley 我降规版的降了35%，我都可以卖。可是现在他们的问题是出在于中国大陆的态度是不能卖也不可以买原因就在于美国的政府还有他们参议员自己都承认。说他们有这么一个法规，有这么一个法律，说所有的这些数位的产品、通讯的产品都必须要有后门。那也就是说，要让他们的情治人员随时可以去看、可以去启动、可以去关掉你的通讯的产品，你的手机也好，你的电脑也好，甚至连微软都承认它有后门。微软承认有后门 ，Meta 承认有后门，苹果也都承认。现在的情况是，晶片都有后门。这个黄仁勋一直强调说我们没有，但是问题就在于你美国的法律有而且参议员也说我们的法律是完备的、成熟的，都有后门。那你等于是告诉中国大陆说我们的规定是要有后门，然后你告诉我你的公司告诉我说你没有后门，你要提出足够的证据，然后我们就看到央视这边他们就把后门的制作的程序哪几个关节都可以加上去的那一个5-6个关节。都把它公布出来。那现在的问题是在于要从哪一个层级来防。所以对于这个英伟达来讲的话，他觉得我是无妄之灾但是问题就在于你的晶片已经不再被信任了。那现在大陆网信办约谈，而且央视做了一个不可以买的态度，就3不嘛：不先进不环保、不安全。然后也开始约谈腾讯等相关的这些用大量晶片的。这些公司说你有没有用 H20，那这等于是预告了未来你美国的晶片都不准进来了。这样的一个情形其实是美国政府害死自己国家的晶片厂。你失去中国大陆这么大的一个市场，那你以后怎么竞争？那中国大陆的晶片厂也借这么一个机会把自己做强做大。我们看起来朝着这个方向走。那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有关于2级制裁的问题。印度为什么会不满？就是因为你挑软柿子吃嘛，而且你只吃我，那就代表我是软柿子。可是这个对印度人来讲，他的自尊心很受损，因为他一直认为他应该跟中国大陆是平起平坐的。可是问题就在于，印度跟大陆不是同一个量级嘛，一个在上面那么高，一个在下面这么的低，两个差别这么的大，那你印度再怎么样，你自认为你跟中国大陆是同等量级，可是没有人把你当成是同等量级。因此当印度受到羞辱的时候，他说2级制裁就是对你。然后他说那中国呢？
中国人不可以啊，那为什么不可以？因为啊，这个我们会伤及无辜啊。那什么叫伤及无辜啊？因为我会伤到我自己啊。那为什么会伤到我自己呢？因为大陆会跟我对等关税啊，可是我跟他打不起对等关税，但我可以跟你打对等关税啊。欢迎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一伦。好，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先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前驻纽大使谢文吉，一伦好，各位朋友大家好，以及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当然我们第一个要大家来看哦，现在国内这个政治的氛围还是很纷扰嘛，823又有另外一个公投跟罢免的选举哦。好，但是呢，大家对于网络上的一些这个创意这个常常笑呵呵。好，我们带大家来看其实这个国民党又有最新的广告就是莱尔校长他有新的一集了赶快带大家来看因为很多人其实有在敲碗大家知道早上已经出了新的一集吗？我们先带大家来看看这新的一集在讲什么。搞定了没有？搞定了！啊！我还没上车啊！我还没上车。好，错的路不要上车。那这一个 CF 广告呢，大家被认为说跟核三投同意是有关联的，因为整个片段几乎都是黑夜，最后核三投同意的字样出来的时候，灯光才照亮道路所以代表有核能才有稳定的电力。好，我们就带大家来详细解析一下这里头这个 QMO 卷发红色衣服的人是谁呢？很多人说应该就是沈伯洋吧。好，那沈伯洋这边他是说莱尔校长红熊上锁了门，到底是什么意思呢？说这是隐喻赖政府司法不公，关了很多人那另外莱尔校长还迅速把车开走，丢下了队友，就是这个红熊被丢下之后，他们说隐喻说发生负面影响，赖清德会直接切割。那再来莱尔校长把护栏整个撞破硬冲说这护栏代表的是民意反对下滑，但是赖总统仍然是坚持向错误的方向来爆冲啦。所以这一个短短的 CF 这个广告里头其实有很多的隐喻那这个郑克爽这个粉专就把它做了一些解析。好，不过我们来看到于北辰最近也有一些争议，因为他说飞弹的拦截率是有高达210%。好，那这210%它意思是说，一个是拦截70%，所以3个的话就是210。大家说可以直接这样乘以3吗？问号问号。好，网友就剪辑了馆长的一个直播 rap 狂酸，也带你看一下。最近开始电影狂，我们都集中追打，一烧一箭打下，然后后面就塞车的人一台一台让我们打。塞车的，你们海上塞车的，你听听看是什么？台湾海峡还行道是吧？还红绿灯是吧？红绿灯战术是吧？你把红绿灯战术引用到海上的是吧？台烧去见，后面塞车过不来，走半天呐。好，这个哭手之后，就馆长的话语把它扛拜在一起之后，这个有 rap 的感觉。好，不过我们看到现在是要加严审查了嘛？因为从说入籍回复台湾身份有3个条件包含你要对台湾的国防安全、国际形象或是社会安定有重大特殊的贡献，或者是要有助于台湾整体利益以及基于人道考量等等，你才可以回复台湾的身份所以陆委会就说不是你想取得就能取得的。他说我们台湾国籍非常的珍贵，所以曾经主动放弃台湾籍的人政府核发身份许可就必须足招公信的理由。那当然现在有一些内政部的前高层他是认为这样会有违宪的问题说质疑说民进党他要逼台商还有台生不要去中国，否则在台湾会有家归不得。但是内政部反驳说这件事情没有违宪的问题觉得有点太过夸大了。但我们在看到之前不是有说要来调查这个舔共的艺人吗？名单也曝光了。那文化部长说我们有在
逐一约谈当中哦，说已经有2波的行政调查，那已经通知了20名的艺人到案说明，有10多人有回复，然后近期将完成裁处。好，这话一出，很多人哦。有一点跳脚，像是网友就说了，那这样抓起来或取消国籍啊，你说不是要惩处嘛？结果又不敢。那有些人是直接点名到比较大咖的哦，天王周杰伦、林俊杰，他说这种 level 你就不敢动，都只敢找小咖的，好，有点这个杀鸡儆猴的味道。那我们再来看到馆长到深圳第5天，好，他做了什么事情呢？其实现在哦，这个陆委会没有禁他看这个中共93阅兵，不是有说他说你有很重要吗？就他对这件事也很不满哦。他说我们有很重要吗？好，陆委会现在已经快变成管委会了。他说陆委会应该负责促进两岸交流，不是整天在讲我的事情。如果我没有这么重要，你整天讲我事情干嘛？好，那网友就说，这陆委会整天关心。馆长难道不重要吗？那我们也看到他去了哪里呢？他去了比亚迪。好，那比亚迪这边就有超厉害的无人机，那确实蛮厉害。他直播17个小时之前，他观看已经101万次了。那这走访比亚迪车厂哦，他也有看了很多款的车辆。好，那这些车辆哦，他就对比台湾，他说台湾人是不是有点盘呐？怎么说？我们来看一下。台湾人买车觉得自己被抢，真的，尤其你们看到我问每一台车的价格，我都快要吐血。支持国产是吧？台湾人自己做的车，支持了60年、70年，重点卖的贵的要死。台湾买车就是抢台湾人的钱。好，真的台湾买车蛮贵的哦。好，那看到馆长哦参观比亚迪，那他当然也很震撼，说无人驾驶云巴哦，他竖大拇指点赞哦。他是说这先进技术非常印象深刻，得知云巴完全无人驾驶，也没有用传统的驾驶舱，它的时速还可以达到80公里之后，他说真的是相当的赞。好，那他当然对于这个深圳这个行程哦，他也有他的总结啦，我们再带你看一下。你觉得深圳的气质是怎样的？你说他非常的大家拼死命做吗？可是他又这么的绿化，这么成功，这么多的消费，这么多的商场，到公园看这么多人在那边运动，也蛮休闲的。的确是一个年轻的城市，美、年轻兼顾了发展跟休闲跟绿化运动，难怪深圳这么多年轻人愿意来，真的是不错。宜居啊。很适合居住、很适合发展的一个非常棒的城市。好，馆长夸赞哦，深圳之美哦。好，不管我们现在来看到说，目前823马上就要进行国内的另外一场这个选举哦，不是一般正式的选举，这是公投跟这个罢免，不是所谓我们的这个行政首长跟总统选举。好，现在在国内的氛围，我们先问亮哥，亮哥应该有看这个莱尔校长吗？有啊。哇，最近是不是你的同温层讨论也蛮行？我这个其实国民党的小编对于这支影片会爆红，他们也有点惊讶。因为花很少钱呐，这只有简单的外置，据我了解，成本低于20万啊。那结果你去比那个这个726罢免那个时候，不是给那个一大堆导演拍片吗？这个全部加起来比他少，那些导演拍的片的浏览次数全部加起来输他一支啊，我觉得，然后那个王定宇不是气急败坏，说：“哎呀，你们不要都忙着在帮王一川干嘛干嘛啊！”他在骂那个民进党的那个文宣部嘛，然后还有发言人嘛，说这一支才致命啊！结果王定宇岂不是等于对号入座吗？就证实他们是有功效的嘛？有。所以你认为莱尔校长就是赖清德吗？不是吗？这个东西就是这样嘛，就是连王定宇看了都有感觉，那你就知道一般的民众看了就是同样的 feel 嘛那因为他是我说他第一集了，实际上他现在还在拍了那还有很多人跟进二创才多嘞。因为这个南方四剑客这个 style 本来就有很多人在玩所以他第一支爆红之后，那现在第2集也出来了。第2集不是有那个赖清德飙车，他走错路，结果这第2集我记得也出来了那就是他们基本上有注意一些细节啦所以
然后又跟现在发生的事情遥相呼应嘛，所以我觉得是这样啦，就是其实你如果一个梗可以引起网络上的二创，那你就是成功了，就是成功的文宣了啊。所以他们其实很受鼓舞了，因为那有几个小编我认识啊，他们是很受鼓舞了，就没想到自己会爆红啊。那我觉得这个就是会不断的出现了，因为赖清德这个政府现在已经内外都出了问题了，所以就会不断有一些新的梗出现嘛。比如说我刚刚看了一个新闻，我也吓一跳，说左荣泰内阁要局部改组，那有3个人可能会出事啊。那 number one 叫郭志辉啊，那郭志辉立刻说我不认为我会离开就只有这种人啊，你知道吗？我的意思是说，你永远不缺梗啊，因为这个政府真的也不止政府了，这个党也一样，所以他现在里面的杂音非常的多，你难以定于一尊啊。然后霸团也在抱怨，青鸟也在抱怨啊，那823也快到了嘛，所以还有的吵，还有的吵啊。那馆长，我觉得他去深圳看到很多科技的事物啊，这个只是刚开始啊，因为他第一次去啊，所以很多他还没看到啊，他以后就会知道了。所以意思是说还很多，还非常的多。好，亮哥帮这个馆长先预告了。好，所以现在这个整个氛围是属于比较激烈的。那当然726之后，现在很多人认为说，民进党好像还在疗伤当中对于国民党的这个广告没有办法有很适当的回击啦。好，介大使怎么看？我们讲一下国籍的问题好了啊，因为现在这个民进党简直是疯狂了。这个全世界没有一个政府敢这样做，因为国际法有规定，国际法这个人权宣言第15条规定，禁止任意剥夺国籍。然后呢，1961年有关国籍公约第8到第9条特别有规定，不得因政治原因或种族歧视剥夺国籍。在国际法上认为主要文明国家都认为国籍是以你的天赋人权，是你父母亲给我的。我们今天中华民国国籍法规定，父或母为中华民国国籍者，取得中华民国国籍，不是任何政府给你的恩赐，不是任何政府他有权利可以剥夺的。如果你对你这个国民，你对他有意见的话，你可以叫他尽法律之义务。他所有的法律都可有规定，请问中华民国有一个法律规定说这个人的国籍可以剥夺吗？请问一下有没有这条法律？就是因为你今天你这个国籍是你的父母赋予你的，是怎么样？是你的出生，你在哪里出生你就哪里有国籍。这个是不是任何政府今天说你有国籍你就有国籍，没有国籍就没有？他没有权利剥夺的。所以今天居然台湾还在这边讨论，这个政府还在讨论什么这个国籍不国籍的。你要知道，过去只有户籍没有国籍的问题，他取消你的户籍，对，那个时候不是什么许信良什么要返乡运动吗？就是绕国际法来主张自己有回到自己出生地的原则这个基本上是国际法保障的，国际法优于国内法。现在这一批执政的人到底有没有念过书啊？你再这样做，人家任何被你中华民国、被你目前这个政府剥夺国籍的，可以到国际法庭去告你。你是因为政治原因或者种族原因，你剥夺一个人的天赋人权。国籍是天赋人权，不是你政府的恩赐。你政府，你今天要剥夺人权的话，你要把人家的国籍取消，你干脆立一个国籍法，你说我可以取消你的国籍，你明定，你敢不敢定？还说怎么样？什么主流价值？说什么价值同盟？这是最基本的人权都不懂。你今天的政府，你是人民的公仆，你回过头来说，你今天你没有这个国家的国籍，有一群政府的人掌握政府机器人可以做这样宣布，是无知。如果说他故意这样做，他就是什么刻意违法，就是在台湾的内部实行政治迫害。你今天对这个人、这个国民你不满意的话，
你可以找出用法律来跟他论一个是非，你不能取消他的国籍，因为国籍不是你任何政府可以取消的。这些人好意思站在那边大言不惭，到底有没有念过书啊？所以才会有人说违宪嘛，因为宪法赋予人民有他应尽的权利义务，那这就是我们的权利。好，教授，设条件、设门槛，说你必须要符合我的条件、我的门槛，你才能够恢复你的国籍。这些人，然后没有法律依据文化部文化部，它不是警察单位，不是警政单位。他就可以说我要约谈谁谁谁谁谁，艺人是你文化部可以随便约谈的，你一般的老百姓，艺人就是我们一般的老百姓，你文化部可以随便约谈他，我把你找来，我来约谈你，你可以这样子来威胁恐吓这一些我们的普通的民众，这些行为你以为现在欧洲因为反中，你就可以为所欲为，胡作非为，你不要忘了。欧洲的价值，它基本上来讲主张的就是人权。那你现在开始，你都在破坏人权，违反人权，动不动要约谈、恐吓这些表演的演艺人员，动不动要违反人权，剥夺这些想要恢复台湾就中华民国国籍的这些人员，你都在做所有的反人权的事情。有一天，欧洲人他发现。他一直沉默，他在国际之间他的名誉扫地了，连欧洲人都瞧不起自己的欧洲人，说：“我们欧洲人不是一直讲欧洲的共同价值就是人权吗？结果你们看到台湾现在都在做反人权的事，你们却嘴巴闭起来，只因为你们要反中，所以你们就允许一个一直在破坏人权、违反人权的人，他继续在做这些伤害自己国民的事。”我觉得这个是。有一天欧洲人他们自己本身颜面无光，站不住脚了，然后让人家觉得说他们是双标了，他反过来他来修理你了，欧洲议会来修理你了，欧洲政府委员会来修理你了，然后你这个时候你赖清德你怎么处理？我觉得不要一直在做破坏人权、违反人权的事情，这个是民进党该做的事吗？还是民进党你现在你的真面目露出来了？我觉得还有一个我不太能够理解的。满嘴说要发展 AI，大家都知道 AI 就是不能缺电，因为很多的美国的 AI 的这些主管或是这些专家到了大陆以后回到美国，然后他们说这场仗、这场比赛还怎么走下去？走不下去了，为什么？我们美国缺电，大陆不缺电，所以。一个不缺电的大陆，他们 AI 当然走得很顺。我们缺电的美国 AI 怎么能够走下去？我们台湾跟美国比起来，我们更缺电。你今天还可以让台湾不再走核三，不再走核能吗？我觉得以民进党当局这样子搞，你嘴巴讲你要发展 AI 都是假的。确实AI 非常需要电那在产业跟核能之间到底怎么样取舍现在真的是讨论正夯的问题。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